取材欧美世界熟悉的古典题材费特尔，融合台湾戏曲新美学观点。王后爱上国王庶出的异族王子，同时也得为了自己孩子与部族的生存考量，夹杂在理性与情欲之间，展现出女性多层次的内在心境。国光剧团制作的《极西之地》有个费特，以全新跨国跨界版本，带给观众超越传统与现代的全新想象。是因为2019年，这个 Robert 来看了，到那时候还没有疫情，所以他来看了我们的小表演厅的费特，然后他非常喜欢，他想把它推到国际艺术节，就帮我们找来了 Ximena 这位知名的费特尔专家，然后也是国际知名的学者，所以他来跟我们密切的工作了很久，提出了很多西方视角，所以雪君写了一个全新的剧本，军方导了一个全新的戏，音乐上马兰老师也是全新的参与编腔。这出剧集结许多优秀制作团队，包括传艺金曲奖最佳导演戴军芳、最佳演员朱安丽与演影双栖的沈健，也邀请国际知名专研希腊神话费特尔、墨西哥籍学者西梅娜·埃斯卡兰特担任戏剧顾问，跨域共同探讨西方经典与东方美学中女性的情欲世界。我觉得很困难的就是我们跟戏剧顾问常常在讨论的过程当中，会发现我们东西方对于情欲的展现跟方式是有蛮大的不同的想象空间。对，所以对我来说，事实上我既然说这个作品我们是以京剧出发，结合当代的剧场元素，不管是电声或者是影像，或者是我们有请那个舞蹈家来帮我编舞，那我觉得最终都是回到我怎么用戏曲的手法来建构我觉得很适合我们东方表现的一个情欲的流动的空间。这几年国光我们甚至提出来了这个京剧的未来式，不只是京剧，我想它是戏曲要迎向未来的一种创作态度。这个态度是什么呢？就是超越现有的局限。那么我们希望的是带动更多多元的观众群来看到我们自己的创作特色。费特尔结合京剧、电音及现代视觉影像，突破传统表演艺术，加上演员身轻与身段演绎，展现跨越语言的表演形式。未来也将进军国际演出，探讨剧中人的悲欢离合。记者温宇俊台北报道。